OK， 这一期视频呢，我们来把这一台悍马通上电，看它都有哪些丰富的功能。由于时间的问题呢，我已经把这个电源给它接上去了，现在我们只需要打开车辆底部的电源开关，再来打开遥控器的电源开关，就可以实现对屏。车辆两侧的小灯已经亮起来了，说明对屏成功。首先为大家演示它前面的这个金属绞盘哈，是可以遥控的。来，注意，我们往外放，对不对？可以听到电机的声音啊。然后再来停，再来往回收，可以遥控啊，可以自救的。OK， 我们再来演示它上面的这排顶灯有多种模式可以选择。注意看，第一个模式白色，再来顶灯的颜色，对吧？再来三个颜色，再来，再来 ，OK， 再来常亮，再来关闭。后面来看一下，同样可以有的。我们现在再来演示车辆模拟发动机的声音。我们现在来启动发动机 ，OK。启动成功，注意可以通过摇杆它的动作来控制发动机转速的声音。注意来，然后前进的时候大灯同时亮起，我们现在是在一个空档的状态啊。再来，油门给得多，它的声音就会越响。然后再来倒车，可以听到倒车的滴滴声，倒车的时候倒车灯同时会亮起。然后这个按键是控制发动机声音的大小。